伫咧新竹市南大路顶头的警察宿舍已经放咧营运真久啊，后来投入4500多万加征收，目前已经完工，即摆也变做是艺文展览馆的特点，最近也会对外开放。而且头一个展览就是国际学者，也就是这个建筑画家李乾朗，伊有30多百个用手所画这个建筑图会来做展览，有真侪是新竹在地建筑物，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。传统的木造结构甲乌色厝遐，瓦间阁闻得到稀落去的香味。这栋起在1929至1935年的历史建筑，过去是警察宿舍，经过重新修复，搁再重现在大家面头前。主要是做展览，那第一档当然是李乾朗老师的展览，接下来我们还会陆续策展，那测出不同主题的这个展览。那除了展览之外呢，我们还有所谓的手作的课程，以及艺文的讲座。为了要让民众对老建筑有兴趣，主办单位找来出名的建筑学者李乾朗，展出伊的手绘作品，包括东门城、新竹酒厅、新竹车站等等。寺庙也是古迹。古宅也是古迹，日式宿舍也是古迹，每一种古迹它的活用再利用啊，类型应该可以有点差别了。那刚好日式宿舍呢，因为日式宿舍呢它比较亮。啊，这个跟我们那个三合院、四合院呢，构处啊，构不赶快啊，因为它比较明亮，所以这一次呢，我们就觉得说，如果是展一些建筑的图的话呢，会给人家一个比较清晰的感觉。这搭瓦近新竹火车站，过去日本时代传说因为火车引入涂炭，所以互人号做乌金灯。这届经过修复，市府特别号做下德灯，希望加深民众的印象。记者狄君和新竹报道。